这是北钓有，这个是什么鱼啊？大家好，我是石头。刚刚在这边碰到一个大叔钓鱼，他从底下上来的，下方呢就是清水江，那边呢就是贵州的地界，这边呢是湖南，相当于呢这是两省交界的一处位置。底下清水江啊，到夏天钓鱼的人是非常多的，而且据说鱼类资源特别的丰富。今天我们所到的这处地方呢，之前是一个老板在这里投资了好几十万，新建了好几栋房子，在这边呢养羊养牛，养了几年之后没赚到钱，而且亏了不少，然后呢就搬走了。现在房子都已经空出来，没人在这边居住了。现在我们看到的这是一栋羊圈的位置，以前呢在2楼的位置是关羊的，总共有6间，这一排过去啊，接近是有140个平方左右，每一间将近有30来个平方。然后这个屋顶呢盖的是石棉瓦，我看到好多地方已经是开始漏雨了，说明它这栋房子闲置的时间可能比较久了。然后整个场地呢，据村里面的人告诉我说，将近有10多亩。这里呢有羊圈，有居住的房子，还有猪圈，还有鱼塘。以前在这边刚刚新建的时候，也是投资了不少。他也是看中了周边的环境，因为这个处地方呢独门独院，非常的偏僻，距离县城啊接近是有50公里，距离镇上呢也有4公里左右。平时基本上很少有人来到这边。下方的这个清水江呢，平时如果在这里做一道院门的话，基本上养的这个牛羊呢就跑不出去，就会集中在这边。到了晚上呢，又会自己回家。场地还是非常不错的。那这个房东也说了，现在自己呢想继续去养殖，已经是力不从心，外出打工去了。他说场地空着也是空着，想以大概800左右1个月的价格，看有没有人喜欢这样的地方，继续到这边可能再次的投资下去。以前这边的场地呢都是他流转下来的，当时流转的价格呢也不高，1亩地呢也就几百块钱左右吧，这样的一个租金。在这里啊还有一处鱼塘，整个鱼塘呢将近宽有7、8分左右，现在里面没有蓄水，都已经长满了杂草，甚是可惜啊！看整个鱼塘周边都是一些灌木丛杂草，长得老高了。哦哟，这是这个啊，这是北钓有，这个是什么鱼啊？这个可能是喊红尾还是什么？这个鱼应该好吃哦。可以，今天这上来了，那可以啊，没钓大鱼，你没钓大鱼哦？没钓。你专门钓这小鱼，天气热休息下子。这位大叔啊，他说每天都到这边来钓鱼，他喜欢钓那种小鱼。他说小鱼刺比较小，好吃一些。然后每天上午过来钓一会儿，中午又回去，下午可能还会过来。这边下去就是一处码头了，车子呢是可以直接开下去的，但是路呢比较陡，我就不开车过去了。从这边到河边呢，将近是有20多米左右。这边还有一栋房子，上面盖的是那个铁皮的，也是砖结构的房屋，但是两边都已经长满了杂草，那边房门都锁上了，没办法进去看一下究竟里面以前是做些什么的。然后这处位置啊，有条小路，直接往山上走，然后那边呢就是穿洞的位置，是有个非常大的山洞，从这边可以穿到那边去，相当于是湖南和贵州2个省交界的一处山洞。到了夏天啊，当地人喜欢到山洞里面去避暑，很凉快的。这边的场地以前是没有公路的，他为了在这边养殖方便，修通了这样的一条马路，而且都是做了水泥的硬化，路面呢将近宽有6米左右，一般的货车都可以开得进来。然后为了用电方便，还专门从村里面用电线杆拉了电线过来，这样子用水用电也是非常的方便。基本上这边喝的呢也都是泉水，所以这个处位置呢，我觉得
还是挺不错的。现在已经是通水通电，而且也通路了。我也问了当地的人，他们说在这边放羊，直接往山里面放，到了晚上会自己回来的。整个这片山林啊，接近1-2千亩，很宽很宽。在这边养牛、养羊、养鸡、养鸭都是非常不错的。然后整个场地呢，接近10来亩左右。房东大概的意思呢，就是800左右1个月，现在是这样子的。他因为没在这边养了，空着也是空着，挺可惜的。这里面啊，还有一个小小的猪圈，接近20个平方左右。这边已经是杂草丛生，我们就不走进去看了。这栋房子就是当年在这边养羊建造的房子，总共是有90个平方左右，总共是有3个房间，一个厨房，一个卫生间，还有个杂物间。房子并没有多大，每个房间都单独的留有房门。然后整个院子呢也做了一个硬化，将近有50个平方左右。这边依然是通水通电，我们可以看到这是一个杂物间，将近宽有7、8个平方左右。现在里面堆的很多物品，有管子，那边还有一些椅子。顶呢盖的是石棉瓦，这边的位置，这个屋顶盖的是红颜色的琉璃瓦。这边还挂的有几个衣架，平时在这边晾晒衣服。每个房门都是用实木结构做的，看起来是比较简陋。这也是整个场地啊地势最高的一栋建筑了。住在这边，在院子里面可以看到底下的羊圈，然后可以看到那边的这个大山，平时在这里养羊都往山里面去放养，然后坐在院子里面都可以看得到。然后站在门前还可以看到底下的清水江，对面的大山都是贵州的地界了。很多朋友问我说，到农村里面来创业、养殖、种植到底合不合适？大家看到这样的场景之后，不知道作何感想？其实，在农村里面创业是非常不容易的，一不小心可能租一个场地几十亩，加上建房子，再买一些，比如说养羊，可能买一些种羊过来，又是几十万的投资，一不小心可能就是投入个上百万。管理的好可能能够赚一点，如果管理的不好，一下子就全部亏空了。像这个人啊，投资了好几十万，在这边也是养了几年，然后就荒废了，所有的房子也荒废了，场地也完全荒废了。现在自己都出去打工了，再好的场地没有去管理好、经营好，真的在农村创业是非常不容易的。朋友们，看到这样的场景，你们还想到农村来创业养老吗？欢迎大家在视频的下方评论留言。好了，我是石头，喜欢我的视频请记得点个订阅，我们下期再见了，拜拜。